不放过任何一双手，首次参选的彭佳云要抢攻新北三芦区议员，但她并非完全素人。各位朋友，佳云祝您狗年狗来富，口条清晰，面容姣好。彭佳云过去其实是新闻主播，转换跑道，这也成了跑脱一大亮点。就是说，您好，我是彭佳云，欢迎收看即时新闻。是不是开始带来看到这个很热闹的场面呢？直接播一段让人印象深刻，但彭佳云可是背景雄厚，她的公公可是连任5届的资深民进党议员郑金荣，要交棒给他，但彭佳云来不及入党，只能挂无党籍参选。我本来就是无党，所以我们就是告诉大家，我是用我个人的形象，然后希望来选议员为大家服务。虽然没入党，但家族经营地方多年，跟绿营密不可分。看看活动上，民进党立委高志鹏、罗志正都亲自站台，游锡堃走到哪，他也跟到哪。外传这可让同选区的民进党美女议员李倩萍和邱廷蔚倍感压力，形成三输对决。因为我本身就是用无党籍，我不是要跟谁竞争，或者是我要去挤掉谁。其实我就是好好努力，让大家看到我好的一面。所以很谢谢大家，也谢谢他们愿意把我当成对手。也没有所谓的空降刺客，其实我本来就落选过，所以我觉得我是平常心对待。当事人虽然说完全不担心，但女主播话题十足，形象专业，现在投入参选，也让民进党市议员三芦选情增添话题性。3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新北市采访报道。